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视频制造2.0后期篇的呃音效真实感。那么音效实际上在我们的影视剪辑里边担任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就是能够增加我们的这个呃视频素材的一个真实感或者说氛围感。所以很多时候如果说呢，我们很多片子由于我们原本呢都是有真实的这个环境音的，但是由于我们把它关掉之后，配上音乐之后呢，我们发现它的真实感就降低了。但是如果我们想让它还原真实感，那么我就可以通过音效的方式把它提炼出来。那举个简单的例子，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段素材。好，这段素材呢，其实是我们孙老师他讲到的，我们来看一下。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好，大片鱼塘，夕阳西下。那如果我们把它配上相应的这个音效的话，那么它的代入感将会更强一点。好，比如说我们搜索一个在音频的这个里边，我们去搜索这个这个音效音效素材，比如说池塘。错了，池塘。好，假如说我们把这个素材拉进来好，那我们把它放在这里，我们来感受一下啊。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然后好，我把它关掉，咱们再来看一下啊。大片的鱼塘。好，我再它打开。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然后是不是加上这个音效，它的代入感和真实感就会强很多所以这个音效它的作用担任的就是能够增加真实感和氛围感，能够让我们就是它更能贴近感觉看这个片子就像身临其境一般所以你缺少了这个音效，这种感官就会缺失很多相反的来说，它就不是那么真实了。大片的好。大片的鱼塘，夕阳西。好，你看，当然这个音效呢，我们未必只会放一个音乐。你看刚才这个音乐，它虽然是有这种家禽啦、昆虫叫了等等，但是它缺乏一个水的这样一个声音。那么因为这一段素材没有，我可以重新再加一些湖水的这样一个声音就是两个都可以把它叠在一起甚至3个、4个、5个、10个都有可能所以一个电影为什么看起来那种代入感那么强？它就是用多个这种音效组合而成的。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你看是不是？大片的鱼塘，大片的鱼塘，夕阳西。看到了吗？大片的鱼塘，对吧？不同的它代表不同的感官和直观的感受。好，我们把这个进行一个裁剪，把它放在这里同样的，我们把它打开，再来感受一下。然后余晖照映在水面，工作人员在池塘边，这可能是他们的一个日子，但是在我们眼里，它就好，我把这个细节处理一下，把它往前拉一点点。工作人员在池塘边，这可能是他们的一个日子，但是在我们眼里，它就是一个非常唯美的画面。也许他们好，你看这样的情况下，它的这个代入感就是因为通过音效让它变得更真实了。我们再来感受一下。每天都是如此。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然后余晖照映在水面，工作人员在池塘边，这可能是他们的一个日子，但是在我们眼里，它就是一个非常唯美的画面。
也许他们天天的工作都是在好，对，这个音效它的作用就在这里体现而出来。然后我们在整个去看啊，就哪些地方需要我们重点进行刻画的，或我们想刻画的某个点，我们就可以通过音效来悄无声息的把它提炼出来。我记得是在2020年的时候，我们到隆昌，也是因为疫情呢，原本是做传统的这种地推展会为主，隆昌他们的这个整个战略布局。好，你看，比如说这一段，对吧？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音频拉开，我们再来看一看。地推展会为主，隆昌他们的这个整个战略布局非常的快。进入到了视频这个板块，这个片子的它的调性呢，就是从一开始我们就要打破宣传片的这种格局。好，你看这个，如果我们想增加真实感的话，我们把这个环境音打开。宣传片的这种格局，我们想好，打开。宣传片的这种宣传片的这种格局，我们想要从一个点。我们想要从一个点，把这个环境音都打开，来拉动一个面。赶到现场之后，需要即兴创作东西就是特别多的，所以这个音效呢，它是来增加整体的这种氛围感的。所以呢，如果我们不想让它变得那么就是让它有真实感、代入感，我们就加入这个环境音。我记得是在2020年的时候，我们到隆昌，也是因为疫情。我们到隆昌也是。什么情况？还原了。做传统的这种地推展会为主，隆昌他们的这个整个战略布局非常的快，进入到了视频这个板块。这个片子的它的调性呢，就是从一开始我们就要打破宣传片的这种格局，我们想要从一个点来拉动一个面。赶到现场之后，需要即兴创作东西就是特别多的，所以这就需要有一个。好，你看这里边我们都可以把这个声音把它打开。好，这样它就增加了真实感嘛。有一个十分丰富的经验和这个应变能力。央视的纪录片可以演的。好，这个的话，你看从感知当中的话，这个声音它压过了这个声音啊，因为可能我的采访过程中这个声音也比较小，那我就可以把它稍微提高一点。央视的纪录片可以演的。好，这个呢我再稍微降一降啊，这个你要去感知的。央视的纪录片科恩眼里的中国分岛就是好，把这个再提高一点点。中国分岛就是主拍人。这个片子呢，再提高。其实从最开始的这个故事主线，好，这个我们把声音提一点点。文案到定下来，我们整个花元帅时间还是比较长的，甚至在拍摄的过程中，我们有很多即兴的场景。比如说我们小区路。你看这个呢，其实我把它的原声加入进来了，这个环境音加入进来，就其实我想提升一下这个片子的这种真实感和记录感，所以我把原声放进来，它的代入就会好很多。比如说我们小区路。但如果我把它这个环境音关掉，我们再来看一下，你就会觉着就好像离你很遥远的。比如说我们小区路。好，这个。我们的导演、我们的摄影师、我们的摄影助理都所以呢，你看这些素材呢，我们基本上都会把这个声音、环境音把它放进来。但是除非有一种情况，像这个情况啊，因为它的这个环境音是不能用的，我们来看看。就是这个环境音可能不好，我们就可以把它关掉。干到11点了，基本上都早上一大早7点多、7、8点都差不多。从出发吧，晚上连着几天，10点多。驱车到东营有600多公里。你看这个，我把这个原声都打开了，有600多公里。然后
啊，这个驱车到青岛一路，你看真实感就会很好，看到吗？每天都是如此，大片的鱼塘，每天都是如此，大片的鱼塘，夕阳西下，然后那个余晖照眼里，它就是一个知道我逐渐哇塞那味道。好，我把这个音都打开一下，大家来感受一下啊。绝对上头。啊，这个不要太高啊，不要压过这个旁白的声音。绝对上头。对，就是热，基本上太高了啊，这个声音还是有点压住了它的这个环境音，稍微一点点。绝对上头。对，就是热。啊，这个因为有风的噪音啊，所以在这里我就不用它了啊，我就不用它了。基本上一会儿就接触啊，我们要充分的认知啊，然后我们的导演又加入他的这种纪录片的萌。认为实验室必须有意义。你看这个为了虽然这个素材是我找的，不是原本有的，它没有环境音，那我就可以搜一些什么猪圈氛围了、羊群的这个声音啊，提升它的代入感。产品在牲畜、在家畜上的应用，它必须产生。哎，你看这样的这种真实感就会提升很多啊。好，那这样的话就是我们把整个这个素材当中，我们把一些关键的点，还有一些需要通过真实体现的地方，我们通过这个音效的方式，把它增加整个片子的这种代入感和真实感。啊，就是我们如果有环境音的啊，有这种现场记录的，我们尽量把它的环境音打开啊。就是我们需要在这里注意的地方，就是不要盖过我们的主要的这个声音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有的场景呢，我们需要通过后期的这个寻找相应的素材啊，把它配上这种音效，使得呢让这个视频它的代入感或者情绪抒发更加的这种有真实性或者扩大性。那么就是这个呢，就是我们整个这个就是我们整个这个视频音效的它的一个核心价值和作用啊。如果你会运用好这个音效，那这个片子它赋予它的价值可能将会更高。那好了，那这一节课呢就为大家去分享到这里，那我们赶快来进行实操演练吧。